昨天啊，把这件衣服给我家大白的还有这个大虎子都穿了，然后他们俩穿上都是单独穿的。很多粉丝在评论区跟我说，你给大白的和大虎子把这两件衣服同时穿上，给他们对比一下，看看谁更帅。这衣服啊，咱们是有2套的，但是这帽子呀，它大小不一样的，那也给他试一下吧。小的给大虎子戴上，白的给大白的戴上，因为大白的个头比较大。看我家猫穿衣服多乖呀！现在把那大点的这个帽子给大白的戴上，别掉了，大白的啊！嘿，小的有点太小了，是吧，大胡子？来，我看一下俩牛仔，这不挺帅的吗？这帽子是不是有点小呀？这帽子啊？看看我们帅不帅？这两只猫，看这儿，大白的，看镜头。